这国王一手都不行。哎，结果我突然加速了，我人就掉下来了。赶紧冲下去了。专门上再多的说，大家好，我是 Big 说。老班长，昨天晚上排位结束之后，和杠精、九叶他们一起去公园服玩了几张地图，带大家一起去看一下。首先是杠萝莉制作的这张图，你这不很轻松吗？上来之后你就，对啊，我靠着我这么欧的欧气啊，那哎，我怎么掉下去了？没戳到我。哎，我回来，我在球夹到了。刚开始我就给他们一些比较简单的设定，知道吧？这样他们觉得哎很轻松，有手就行。哎呀，这个雪球有手有时候也是不行的，哎，就很刺激，知道吧？哎，哎，不过好在拳头盒子啊挺人性的。哎呀呀呀呀！哎呀我去！你这传送带弄的就有点，主要就是三个地方，我天，拳头盒子，还有就是那个盔甲人，还有就是雪球，三个地方。主要是你这盔甲人配，有规律的。主要是你这盔甲人配合这个传送带太恶心了。我强势设置了终点，老班长要上去了，老班长前头更绝了，老班长小心一点，小心雪球，一个雪球就前攻。哎，我就那雪球啊，雪球还有那盔甲人配合那个传送带，老班长上去，老班长上去。Nice， 这不就到了吗？来给你们拉个钟。哎，然后正常情况下就是墙在那儿。好了 ，nice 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去会一会黑猫的地图。我们先正常，老班长他妈应该不好上，他第一次玩的话就不好上，知道吗？哎，我这又跳高了。哎，不是，他这是往右走还是往左走啊？到那里。哎，不是这个也是假的呀？真的，我踩上了。来，你来看，我站在这里等你。但是要看落点不能偏差一点那个就踩，就很难跳。哎，下去了。大跳。我大跳就是这种问题啊，很容易失误。哎，谁摇了一下？吓死我了！哇，这个钟把我拉晕了。完了，我要等这个加速消失啊，影响我的判断。哟，哎，完了，哎，这个地方要跳桶里面啊，不然跳不过去。他这让人太抓狂了。他这主要有个高低差，做的是没做高低差。哎呦，哎，怎么下去了？哎，你就跟着后面走着人没了。也有点花呀，走这个太小了，这个。哎呦，掉了。哎，这确实他的第二个就是横着第二个那个地方，感觉是踩上去了，但是还是滑下去了最后。对，但是还是滑下去了。哎呦，又是那个哎，第三个我真的裂开，他这个东西感觉踩中了。哎，我去，哎，好脚大，好惨。哎，他为什么还想抓我呢？他自己跳自己的不行吗？哎，带你一块上来啊！哎，不是他这个太阴间了。哎，这让我跳他都不吸我。哎，你看，有些高低差的水桶是跳不进去的。哎，不是，他真离谱。哎，他这踩中了，明显在中间踩下去的。他只穿过去了，你掉下来。明天举报喵哥，知道吗？举报喵哥，他这什么情况？水桶假水桶，他这有 bug， 他这个能到那个拉钟的地方。哎，跳桶跳不进去，哎，为什么我踩到桶里面？哎，没直接漏下来了。哎呦我也直接掉下来了。最后，我们又去玩了一下我做的地图。你看，老板，这一次最近都受不了。哎，他这个，我怎么也掉下来？我天！那个国王开局倒一大半管血，那还玩谁的呀？哎呦喂！哎，我到了，兄弟们！哎，别，这
一年，老板拉一下，对，我也踩了一下碎片。太低了，班长。这国王一手都哎，结果赶我突然加速了，我人就掉下来了。赶紧冲下去了！我突然加速了。你这怎么还有人开着车来的？我也看到有人九月开的车。不哎，雪球！好，一键就雪球。这就是第一个到的特权啊！第一个到的人，给你们1分钟的时间啊！1分钟之后，这就是钟来了啊！我去，毛下去了。顶头的原因。哎，我也下去。哎呦，班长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哟，这雪球，这应该直接。他怎么上去？我看见大家哎，像，把你在顶头，知道吧？我看见大家像下饺子一样啊下去了啊！哎，我上来了。咦，哎，别炸我！哎，不会把我炸死吧？哎，还好，我死了。不服。不服啊，不服。哎，盔甲人好。然后下卧室，卧室就是送分了，卧室就是让大家爽一把的，全是正向的。各种加速。可以。那为啥有一个2号还在那儿？这大开炮应对，我去，开炮当然应对了的。这个大炮就是这样的，这样的用法给你们演示一下。应对有的，班长你但是没了问题不大，我已经吃了一个蛋糕。然后来卧室开始踩国王，这一波套路，完美细节。但是发现我去，还有这玩意儿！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爱你们，我手枪，么么哒。我手枪还在。